河南粉丝发来一把非常少见的车钥匙，这款车辆已经停产有段时间了。我们看这张写的什么？洗衣机洗了半年多了。看后边车标，你还能猜到这是什么品牌的钥匙吗？据说当年它还是合资车，不知是真的假的。我们打开外壳，看下主板的做工如何。看到主板正面有明显的进水痕迹，在这个地方，那整体看起来进水腐蚀并不是很严重。主板背面我们来看一下，没有明显的腐蚀痕迹，进水半年多了，主板能到这个程度，抗腐蚀性相当不错了。清理干净主板后，我们给遥控供电测一下遥控器，看能不能捡个漏。摁一下遥控器按键，关上电力表，遥控器带电流非常高，0.49，但按遥控器触发电流没有，遥控器问题有点怪。现在遥控器状态是有待机电流，没有触发电流，而且待机电流非常高，我怀疑可能是供电这一块出现问题了。我们用完表对遥控器供电这一块进行测量，看是否有损坏的配件。经过反复测量，和猜想的一样，这供电管理芯片已经损坏了，还有上边2个稳压电容也损坏了。我给3个损坏的配件涂上点8元中换剂，把损坏的3个配件取下来。接着我们再找一个专用的供电管理芯片更换上。这供电管理芯片还兼容了信号发射，它是一个特殊的型号，一定要更换一个正确的型号，遥控器才能正常使用。更换好配件，等待主板降温后，我们再次给遥控供电测一下遥控器，看能不能一次性修好遥控器。按下遥控器按键，观察电力表，遥控器触发电流有了，待机电流也恢复正常了，0.00，遥控器不跑电。下步我们再对遥控器细节进行处理，把主板上的微油弹力物清理干净，主板正面的4开关也更换成全新的。遥控器电池我们再给粉丝更换一个新的2032电池，接着把遥控器上2边壳扣好，用力压紧，接着再把机械钥匙安装好。最后我们再用设备检测遍遥控器，频率检测正常，遥控器上4个按键都有信号发射。遥控器芯片我们也识别下，能否正常识别到，没有问题，芯片识别正常。感谢您的观看。